自从量子力学、波函数坍缩之类的概念大众化以后，这样一种观念便流行了起来。说我为什么不鼓励大家算命？因为你在一个宏观的宇宙面前啊，你的命运好像一个微观世界的东西啊，对吧？对，你要算的一瞬间，它准不准？当然准了，因为我觉得它某种程度上把你的命运固定住了，它让你的命运坍缩了。你的命运本来应该是明暗不一的维度，充满了可能性。当你算的一瞬间，它就剩下一种可能性，双份。测者会在被观测者这个场域形成一个波函数的坍缩，就会让它的随机态变成一个确定态，量子物理。所以大家不要算命，因为你找观测者观测了，你作为一个被观测者，你本来是个随机性的量子态，你的波函数还是随机的，就是随机的猫。结果你被观测了，你的波函数坍缩了。那这两个视频都有什么问题呢？首先，将人的命运和宇宙放在一起对比，它就是一个毫无逻辑的事情。合理比较的前提是对照组归属同一类别。你像心情和体积，你要怎么比大小呢？命运它是人类为了理解生活轨迹，便于人们沟通和交流创造出来的一个抽象的概念，它并不是一个真实存在的可测量的东西。而宇宙的尺度，它是物理学意义上的客观实体，这两者根本就没有放在一起比较的意义。如果你非要去对比的话，你也只能去对比人和宇宙在尺度上的差异。然而，即便人类的体积或者质量与宇宙相比微不足道，但这并不意味着人就属于微观物质。微观、介观、宏观的区别，并非基于与宇宙的相对大小来衡量的，而是取决于其物理行为是否表现为量子态，是否需要统计或者量子力学的描述。比如电子、原子、分子等就属于典型的微观系统，而像猫、人、车、地球、恒星等则属于典型的宏观系统。对微观系统和宏观系统做区分的原因，是因为在宏观系统中，像量子叠加态、量子跃迁等现象，因为极快的退相干效应而不再显现，所以不能直接用量子力学的态叠加去描述宏观现象。这就是薛定谔做猫的思想实验的想要讽刺的点，他是想让大家意识到，若把哥本哈根诠释无限制的应用到宏观尺度，就会出现这种怪诞的、荒谬的、既死又活的猫这种现象。他是想通过这个实验迫使大家重新去思考量子叠加的真正意义及其在宏观尺度上的适用性。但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被一些人拿来用作是证明猫可以既死又活的证据。说到退相干效应，量子退相干的存在就是证明算命不会干扰命运走向的最直接的证据。简单来说，任何一个量子系统要想维持它的叠加态，就必须与周围的环境尽可能的隔离开，避免任何形式的信息交换。一旦它跟环境进行了哪怕最微弱的相互作用，比如被一个光子散射到，或者被周围粒子的电场干扰到，这种叠加态就会迅速失去它的量子相干性，表现出经典物理中我们常识可以理解的一种具体的状态。那这个过程就叫做量子退相干。也就是说，量子物理中指的观测，并不是说你用眼睛去看，或者你脑子想一下，用意念就能改变粒子的状态。在物理学里，观测指的是粒子与环境之间的相互作用，只要它跟环境有信息交换，它就无法维持叠加态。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从来没有见过既死又活的猫，因为它不停地在和空气分子、光、热还有周围一切其他事物进行着相互作用，而只要有这样的信息交换，那它原本可能存在的量子叠加态就会迅速失去其量子相干性，表现为坍缩成一种可测量的具体的状态，要么死了，要么活着。这就是它之所以是一个宏观经典对象的原因。人和猫一样，都生活在这个宏观系统中。那我们呼吸的每一口空气，照射在你身上的每一束光，你脚下感受到的地球引力，甚至你自己体内原子间的相互作用，都是我们这个宏观系统在与外界的环境进行的信息交互。而从量子力学的角度来说，这就是一个不断观测的过程。所以我们人类可能是这个宇宙中
退相干的最快最彻底的东西之一。回到这些人的观点上面，他们认为人生处于一种量子态，而算命就是一种观测行为，实际的命运轨迹是被观测后坍缩成的一种具体的结果。在他们看来，算命是一个可以选择做或者不做的额外的动作。比如你可以选择去算命，或者叫观测，你也可以选择不去算命，就是不去观测。那你不去观测，就不会导致你命运叠加态的坍缩，你的人生还充满着无限的可能。但根据推相干效应可知，并不是算命这件事情让你的命运坍缩成了一个具体的路径，而是活着这件事情本身就已经让你的命运不再具备太叠加的条件了。只要你还活着，你体内的亿万个原子还在每时每刻和环境进行着天文数字级别的能量和信息交换，你就永远不需要担心你的命运会被谁观测然后坍缩掉，因为你所谓的命运叠加态早就在你的一呼一吸之间失去了相干性，坍缩成了一条具体的路径。你做的每一个决定，走的每一步路，都是退相干和坍缩后的结果，而不是其原因。包括你是否有去算命的念头和行为，都是你这个宏观系统无数次被观测以后的自然产物。不算命无非是选择不被提前剧透而已，但是你会经历什么，并不会因为剧透与否而有所改变。此外，抛开物理学不谈，这里还有一个常识性的逻辑问题。命理学它就是一个模型，是人类创造出来用以寻找规律的东西，它和你的命运八竿子打不着的关系啊。当你说算命会导致你的命运路径坍缩，就好比在说看天气预报会改变天气的状态，你们自己听听这合理吗？你去算命，命理师看的是一张纸上的几个字，或者手机上面一个应用软件，它到底和你的命运有什么关系呢？我请问。所以根本不存在什么算命会干扰命运路径这种事情，你的命运早已经在你与世界持续的信息交换中固定成了你此刻正在体验的这个确定无疑的现实。